北京的宾利大哥知道快国庆了，车子突然就趴洼了，马上修好回去过国庆。可惜的是保险不赔付，车主咨询了 4S 店，4S 给出的方案是4条减震一起更换，总价格是6万8。车主当场就受不了，好在之前看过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是通过视频下方联系我直接过来，让师傅把减震拆开，找出漏气的罪魁祸首，发现缓冲胶已经磨损严重，就是这个皮囊老化导致的减震漏气，只需要把这些易损件全部换新。视频创作不易，都看到这里了，能不能点个赞鼓励鼓励？师傅把新的皮囊利用专用设备与端头扣压回去，然后换上新的缓冲胶，将皮囊与活塞扣压在一起。已经没有多少人愿意干着又脏又累的活了。扣压完成后，师傅会再认真检查，接着师傅会按照原厂的标准将减震组装在一起。你们觉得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